反应挺快啊！我倒要看看你能撑住几击。大巨灵印，来得好！可以同时使用2枚巨灵印，林峰的实力又有精进了。就这，果然你还是超过了我的预判。不过，你知道此武技为何叫大巨灵印吗？啊？落！还可以，但还不够劲呢。再来！大家，你这是到了毛影扮演的招式。掌门冷静。看来我得多注册几个武技专利了，敢盗版就够穷的。星陨大陆的地表最强法物，将是我异界迪某尼。这种尺寸的大巨灵印，力道至少15万斤，2枚30万斤的力量，竟然选择硬扛。这个小醉鸡实力还算可以，就是脑筋不太灵光啊。糟了！一看铁骨派的弟子已经被压趴了，肯定下一刻就要求饶了。门主基本每场比试都这么说啊。你给我闭嘴！每一次你一夸奖，我的弟子就肯定马上败北。你小嘴挺毒啊！你看他，马上就要坚持不住了。你可别再喂毒奶了！这些没经历过9年义务教育的漏网之鱼啊，这次是都不知道要发生什么。 9年义务教育，那是什么神秘功法？他手里是什么法器？难道他想偷袭林峰？全体都有，各就各位，预备！竟然把2枚大巨灵印顶起来了，他不会还有余力吧？你这招式一塌糊涂！如果你只有这种上不得台面的小把戏，那你就可以躺平挨揍了。大巨灵印！刚刚2枚巨灵印太耗灵力，还没恢复。慢着慢着，我疼！想……你说什么？也没听清。嗨，回神了。啊，这没什么。圣泉中的亲传弟子徒有虚名，连一个只修肉身的货色都对付不了。那2枚巨灵印，师姐接得下来吗？应该大概接不下吧。这个萧醉鸡还确实很有料。